Bonjour tout le monde, bienvenue dans nos cours de français accéléré. 欢迎学习简明法语教程。Eh bien, on va continuer à apprendre le texte. 我们接着来学习课文的内容。好，上一节课说到呢，居里夫妇现在面临两个选择，第一个是毫无保留的把自己的研究成果公布出去。那居里夫人对于这个提议的态度呢，她说 Oui, naturellement， 这是自然的。那下一个提议是什么呢？我们继续来看。Ou bien, continua Pierre.Nous pouvons nous considérer comme les propriétaires. 我们可以把自己看作是这个专利或者这个发现的拥有者。Le propriétaire， 一样东西它的所有者。那其实在日常生活当中呢，我们更常用到的，它可以指房东因为他是拥有房子的人嘛。propriétaire 在这里指的是我们作为这项发明的拥有者。Les inventeurs du radium。他也是这样说的啊，作为雷的发明者为什么这里的 inventeur 用一个引号给括起来了呢？因为我们知道雷是一种元素，它并不是被发明出来的，而是他们通过研究发现的，对不对？所以呢，其实这里不应该用 inventeur 发明者来形容自己，而应该用发现者，叫做 découvreur。 它的阴性形式 découvreuse， 所以这两个的区别呢，我们要能够搞清楚，并且它们分别对应的是哪一个动词呢？ inventeur 发明者对应的发明就是 inventer。 那 découvreur 发现者对应的呢就是 découvrir 发现某样东西。那这里呢 Pierre 的意思它也有一个引申义啊，我们呢虽然说是发现了雷，但是我们可以把它视作是自己的一个发明啊，我们可以作为这项专利的拥有者啊。Dans ce cas， 在这种情况下 il faudrait breveter la technique， 我们就应该把这个提纯的技术呢给它上个专利保护起来。breveter 就是给某项发明技术来上专利，那所以专利证书这个词在法语里呢就是叫 brevet。我们注意一下，其实是同根的，但是发音上会有一些区别。breveter。 好，我们应该给它上个专利 et nous assurer des droits， 并且呢保障好我们自己的权利。哪方面的权利呢？ sur la fabrication du radium dans le monde， 关于这个雷在世界上利用我们所公布的这种提纯的技术来进行生产的这种权利。总而言之就是保障好我们自己的物质利益，给它上个专利，那以后如果要大规模的去生产的话呢，我们也可以从其中获取一些应得的利益。所以这个是 Pierre Curie 给出的两个选择，第一个呢无偿的公布所有的自己的这个发现，第二个呢是申请专利，保障自己应得的权益。Et Marie réfléchit pendant quelques secondes， 玛丽呢思考了有几秒钟 pendant quelques secondes， puis elle dit， 接着她说 c'est impossible， 这是不可能的，不能这样， ce serait contraire à l'esprit scientifique， 如果这样做呢就是违背了科学的精神了。 ce serait contraire，这个形容词我们在以前的一个词组当中见过，对吗？比如说相反 au contraire， 或者是它的一个副词形式 contrairement， 它们两个表达的意思是差不多的。那这里呢用到的是 être contraire à quelque chose， 与什么什么相反。 ce serait contraire à l'esprit scientifique， 这个呢就和我们所遵循的科学精神是相反的了。 Pierre insista， Pierre 呢他坚持说 Je le pense， 其实我也是这样想的， Mais il ne faut pas prendre cette décision à la légère， 但是我们不应该如此草率的就做出这个决定。
这里有一个副词短语叫做 à la légère， 轻率的，草率的。Notre vie est dure， 我们现在生活呢其实挺困难的。那有一些小时候看过这些科学家事迹的同学可能会记得啊，他们是在一个非常简陋的一个可以说是草棚子当中做了大量的研究，最终发现了这个元素。所以他说 Notre vie est dure et elle menace de l'être toujours， 而且不仅现在是困难的，还有可能以后会一直这么困难下去。Menacer de 有什么什么的威胁，有这种危险性。Elle menace de l'être toujours， 这里我们可以看出来 être 前面的这个 l 一撇也是一个中性代词，它做的是句子的表语，那么代替的呢是 dure。 所以这句话如果补充完整的话呢，就是 Notre vie est dure et elle menace d'être toujours dure， 它现在很苦，而且有可能一直会这么苦下去。Ce brevet représenterait beaucoup d'argent， 这样的一项专利呢，意味着我们可以赚到非常多的钱。La richesse， 它意味着财富。这段话还是比较有说服力的啊，科学的精神还是需要物质来支持一下。但是我们的居里夫人 Marie elle considéra posément， 她非常沉着冷静地考虑了一下 l'idée du gain de la récompense matérielle， 这个关于盈利，关于获取一些物质回报的想法。La récompense， 补偿，回报。那 matérielle 呢，是对它的一个形容，它不是精神上的，而是物质上的。他呢仔细的 considérer， 权衡思考了一下。Et presque aussitôt， 几乎是马上 elle la rejeta， 他就拒绝了这个提议。首先这里的 la 代替的是哪一个词呢？前面说到的 l'idée du gain de la récompense matérielle， 也就是这个想法，这个提议。Elle rejeta cette idée， 他就把这个想法呢给驳回去了，给拒绝掉了。下面是他的论据。Les physiciens publient toujours intégralement leurs recherches。 作为科学家呢，总归是要完整的去发布自己的一些发现或者发明。intégralement 同样是一个副词，指的是完整的，全部的。那么我们如果要找到它的一个形容词的形式，是不是也非常简单了呢？就是 intégral。 它同样也是辅音结尾，所以变成副词的时候也是先变阴性，加了一个 e， 再加 ment。 intégral， intégralement。 比如我们说一本书或者一个电影，它的完整版，没有删节过的版本，就可以叫 l'édition intégrale， 完全的，全部的。所以他的意思是说，我们既然要发布呢，就应该毫无保留的全部都公布出去。Si notre découverte a un avenir commercial， 如果要说我们的这个发现，我们看到它是非常冷静的，把它就叫做 une découverte， 一个发现，而不是 une invention， 发明。所以在这里我们又可以学到发现和发明它们两个的名词形式。une découverte， une invention， 结合我们刚才说到的动词，还有指发现者、发明者的这两个词，我们都可以一起来记忆。Et si notre découverte a un avenir commercial， 如果我们的这个发现真的能够会有一个商业的前景， un avenir， 未来， commercial， 商业方面的，也就是说如果它真的能赚钱， c'est là un hasard， 那也只是一个偶然性而已。而且呢，对于这个 hasard， 它还用了一个关系从句来进行修饰。C'est là un hasard dont nous ne saurions profiter。 而且这个偶然性呢，我们是不应该去利用它的。Nous ne saurions profiter
de cet hasard。这里的 donc 代替的就是 de cet hasard。好，这个句子当中呢，我们还看到一个动词 souriant， 大家能看出来它的原型是什么吗？其实我们之前有讲到过的，它的动词原型是 savoir。那 savoir 当它用作简单将来时或者条件式现在时的时候，它是可以用来表示能够的，所以这里它用到的就是 savoir 的条件式现在时形式。Nous ne saurions， 我们不能够，后面其实省略了一个 pas。Nous ne saurions pas profiter de cet hasard， 我们不能够去利用这种偶然性。Et le radium va servir à soigner des malades， 而且呢，镭这个东西将来肯定可以用来治疗一些病人。Servir à faire quelque chose， 用于什么什么。Servir à soigner des malades， 所以这是一个造福于人类的事情，对吧？ Il me paraît impossible d'en tirer un avantage， 我觉得呢，从中去谋取一些利益是不可行的，对于我来说简直是不可想象的。这里就用到了 il me paraît 这个表达， il me paraît impossible de faire quelque chose， 对我来说这件事情是无法想象的。那这里的 en 代替的又是什么呢？就是 de cela。 il me paraît impossible de tirer un avantage de cette affaire， 从这件事情当中去谋取一些利益，对我来说是不可以的。所以这一位 Madame Curie 她的态度非常的坚决，她要继续遵循自己的 l'esprit scientifique 科学精神。Et dans un silence， 在一阵沉默过后 Pierre répéta， Pierre 重复了一遍 La phrase de Marie， 玛丽之前说的那句话 Non, ce serait contraire à l'esprit scientifique， 对，我们不能这样做，这是有悖于科学精神的。可见呢，这里是 Pierre 被说服了。Soulagé， il ajouta， 而当他有了这个想法，做出了一个决定以后呢，他就感觉自己非常的 soulagé， 如释重负，不需要再在这两个选择当中去纠结了。所以 soulagé 这个形容词呢，就可以指我们在一阵紧张过后，或者在一阵劳累过后，如释重负、放松的那种感觉。在这里，形容词放在句首来表达它的一个状态。Soulagé, il ajouta。一阵如释重负之后呢，他又说道 J'écrirai donc ce soir aux ingénieurs américains。今天晚上呢，我就会给这些美国专家写信 En leur donnant les renseignements qu'ils demandent。好，这里是不是用到了一个 gérondif 副动词 en donnant？ 那副动词在这里表达的是一个事情发生的同时性。我给他们写信，并且同时在这个信当中提供他们之前所需要的所有的信息。En leur donnant les renseignements qu'ils demandent。 来做几道练习，巩固学过的内容。Alors, c'est tout pour aujourd'hui. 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我们下一节课再见。Salut!